你要泡什么？要泡茶、泡咖啡，可不要泡沫经济；要泡泡汤、泡泡澡，可不要梦想成泡影；要泡菜、泡饭、泡妞、泡书本，就不要政治人物跟咱们穷泡蘑菇。不管泡什么，张大春和你一起泡新闻。台北 FM 98.1 News 98新闻台，今天主题馆访问的是导演谢念祖和。还有梁修身，我们民族英雄梁修身。其实我们今天这个主题馆应该是娱乐轰趴啊，对不对？娱乐轰趴单元，我们要讨论的是电影《疯狂电视台》疯电影。我先不管，因为在场的除了谢念祖，还有陈怡静，这都是我们的老朋友。你们两个等一下，好，是第一次来到我节目的梁修身先生啊，修工。春哥，怎么你这个人健忘？你是不是年纪增长了？那我来过，怎么说来过吗？第一次来，你看，真的吗？我上一次来，上次我们聊得很开心，居然时间到了，突然上广告了。对了，我们先谈谈您的电影啊。疯狂电视台，我们知道应该一般惯例都是先介绍电影的嘛。不过这部电影应该是为我们梁修身先生量身打造了一个角色。而这个角色，好像也让修公你大过戏。你先谈一谈哈，先谈谈，就介绍一下这个角色就好。我这个角色啊，这个角色啊，在那个舞台剧里面没有，哎，所以那个时候我们导演说，哎，你来参加演出，我还想说，我到底演哪一个啊？说你这个是舞台剧里面没有的，宋导播，资深的宋导播，这个一心啊，这个求好心切，想要做好节目，要对得起观众。然后对节目就一直有期待，可是那现在的电视生态可能不允许这样子，所以他就有很多情绪，就很想把他心里的话找个机会要说出来。当最后他就选择了一个各位观众、各位听众，你到电影院你就知道了。我就选择另外一个方法，我就去来告诉大家我们要怎么去做好节目。是恐怖行为吗？你绕了个半天，你不要剧透。哎，我们贺岁片没有剧透的问题，绝没有，不能讲是吧？绝对没有什么这个暴力行为或什么都没有。可是适合全家观赏。对，我真要讲这个，大家一去看了以后啊，会哈哈笑。我一出来，你们就要笑了，就对了。哎，在戏里面，我看到一幕。是修公你面对的好像是要副控室，是上一个镜头是说到好像是你们要做直播，是不是？后来而且是一天到晚做直播，这个词看起来一眼就过去了。修公的台词是说这样是要死人的。但是我觉得要死人这个话是现在所有做电视的人大概心里面随时都在疙瘩着。念祖，就从这句台词说起，好像现在的电视生态，跟你们所拍的这部喜闹剧差不多啊，就是你这个是写实剧了，也许不见得会让所有的观众在你期待的方式上笑出来，但是他们吻合现实的情况一定会笑出来。刚刚所讲做一件很恐怖的事情，其实他一出来大家就笑了。我觉得悲剧跟喜剧真是一线之隔，对，看似很悲壮，但其实很搞笑。那我还蛮喜欢台湾，其实蛮像台湾现在电视圈的一个状态。对，大家都很努力去想要做好节目，但是要做好节目有天时地利人和各方面的条件配合。那台湾真的电视台真的太多了，应该是全世界那个电视台最密集的一个地区。那所有的资源也就完全分散，所以他们要做节目非常惨。那这个疯狂电视台呢，只剩下两个员工，然后一个来应征来上表演课的一个女生，就连三个人要 run 24小时的节目，没有任何的存档，想尽一切的办法要让那个节目能够继续 run 下去，就在这个荒谬的结构之下，这有一个非常遥远的呼应。
它就像一千零一夜的故事，就是你不说故事你就要死，你就得死，你就要死，对对对，是吧？对，每一天，而且是不停的说下去。是，他们就必须一直往下做。然后，因为这个作品原本是全民大剧团的创团作品，他已经演了147场，然后两岸都演出过，然后一直蛮受到好评，所以人家就希望有人就推荐说，哎，可不可以把它改成电影？所以我们就开始着手。但是在改的那个过程当中，其实对我也是一个很大的为难，为难原因是说，其实创作的那个初衷不太一样，因为剧场它是我很熟悉的一个方式，那我可以用现场演出的那个概念，是，然后搭配 live 直播，哎，这两个都是 live 的，所以它是一样的，所以 live 直播或刚才我们说的那个直播，它是有剧场性质的，是，它本来就有剧场性，所以它结合在一起很好处理。但是当它变成影像的时候，其实，哎，我刚开始就一直撞墙，因为不知道如何来思考，因为我太习惯用语言来表达，因为舞台剧很多是用语言，那但是影像东西就是譬如说主角的过去就可以发生，譬如说宋导播可以一下子在副控室，一下子在什么地方，一下子回到在他家里面，他可以在任何一个空间，只要我写出来剧组做得到他就可以。那剧场没有，剧场完全封闭，就在那个空间里面，你能够不动尽量不要动，否则换景啊什么非常麻烦，所以那个创作的概念就完全不一样。所以但是也在那个思考过程当中才发现到说，舞台剧还是有它的局限，它很集中，但它非常局限在那个集中的那一个区块里面。那所以当我有机会把这个作品重新用另外一个媒体来呈现的时候，就有了宋导播这个角色。对，我就可以，也就是梁修身先生所演出的这个角色，对，他就代表电视台的某一种声音，感觉上像传统派的，就觉得做节目还是要有责任的，不能够乱做，必须这个节目必须师出有名，而不是说哎只要有收视率就好的。这种显然这种就很容易被 fire 掉，因为有要求嘛。但现在根本真的是。真的那个成本，不过这个凤凰电视台从舞台剧开始啊，到现在有多少年了？九年了，对，九年间电视的生态也有极大的变化，非常大，非常大。所以那个我们舞台剧里面其实一直改非常多，譬如说我们电视首演的时候，里面有个很重要的元素叫做一传媒，是。对，那时候就讲到，因为那个九年前一传媒其实在台湾是非常强势的，我们说一传媒会收购所有的媒体，以及各行各业，譬如说第一银行的一就变成那个一周刊的一，对，然后譬如说蔡依林也被他买下来了，蔡依林的一也变成那个一，甚至连瑶瑶都被买了，瑶瑶没有一啊，说改艺名叫姚艺瑶。但是后来大概4年前5年前，我们就把一传媒整个拿掉啊，对，因为状况不一样，是整个改变了，那反而一传媒也被买掉了。对啊，他变成说他也没有了。对，所以我们会因着舞台剧的部分，会因着台湾的一些状况，重新做调整。那电影对我人就沒有，不，你刚才讲的是事件了，是，就是说个别的这个起落啦，是，或者说是，但我是想要知道的是，在舞台剧一开始的构思跟到电影，会要，因为他直接面对的或者讽刺的或者反应的，仍然是电视的生态嘛，是。那这个生态本身，你们有感觉到重点也有了偏移吗？重点，当然重点，因为一传媒当初找人的时候，其实都是花重金，找了各个电视台最好的人挖到他那边去。当他一旦垮的时候，这一群人很尴尬，就你要再回去原来的电视台呢，在那个收入真的差非常多，其实产生一个很奇怪的一个效应。那我觉得更严重的是在前年的某一个疯狂电视，有个龙卷风电视台就裁员嘛，那是台湾最大的电视台，就开始一裁才上百人，那其中有一位就是我们后来发现他在我们剧团旁边重新开了一个小店，就是摄影师，后来离开，然后在我们那边卖卤肉饭，对，那其实影响是整个电视圈影响是非常非常大的，非常非常可怕，所以很多制作公司都变得去兼做网络啊，
一些其他的、嗯嗯啊、对，所以其实是很可怕、嗯、现在状况是比九年前更惨、嗯、那所以也更接近疯狂电视台的状况，也更接近你们贺岁片的内容。对对对对对，哎，再过二十年回头来看，你们可能更这是一部写实剧，对对对，是上街侯孝贤的传统。我觉得我们这部电影，这个戏有一种先知的效果。当初写只是觉得好玩，嗯，怎么会觉得哎，这个状况越来越像，越来越写实的感觉？嗯、你怎么会想到找民族英雄来演剧里面的一位导播呢？因为哈、哦，就这没办法做戏哦，总是还是希望师出有名、嗯、还是希望说一点什么。特别说我在电视圈里面那时候做全民大闷锅，接触很多电视圈里面各种不一样的电视人、嗯、那真的有人是非常有使命感的，那我就希望说哎、我在电影里面还是要有这样的角色。是，对，那哎、其实我们有开了一堆名单给我看，那其实我都觉得后来我一个好朋友就给我推荐了梁导，嗯，他的名字一要出来，我说啊，这太好了，嗯，这个人，哎，基本上就是我心目中那一个，疯狂电视台里面的宋导播那个角色，嗯，然后就赶快约梁导，跟梁导谈，对，那希望民族英雄能够救救电视圈，是吗？这不应该不是你第一次参与贺岁片的拍摄吗？对，几年前也有过一部，哎、嗯哼。可是贺岁片作为一个片种吧，似乎所有人进去就是笑一笑嘛、或者是笑一笑再笑一笑啊，从头笑到尾当然最好。他好像在不管是故事啦、剧情啦，或者是一些这个其他的讲究上，甚至演技上，好像都不见得是一些个传统上重视的挑战。嗯，你怎么来看看你参与的这个？没有了，因为刚刚这个春哥啊，我跟我们大春先生都彼此啊，对，我变成长辈了。我春哥他叫我修公，你知道吗？春哥是这样啊，因为刚刚讲了民族英雄，其实这么多年呢、啊，我也谢谢大家这个尊称我民族英雄。可是对我来讲，真的是绑手绑脚。嗯，我也谨言慎行。嗯，啊，你看我虽然是称呼春哥，我碰到大春都是毕恭毕敬啊、哎，对不对？因为就是不要有任何这个唐突的这个举动啊，其实不好。因为我认为说，不管我的人生的经验也好，我什么，我应该可以胜任各种角色。嗯，可是真的苦无机会，我真的谢谢导演啊，这一次啊，这个他的慧眼呢、啊，能够把这个机会给我。嗯，哎，不，我真的很想说有一些不一样的啊，像我记得我在某一年我得到这个金钟奖的时候啊。对，我其实金钟奖我那个是公司的一个戏叫《家》，我在里面就是演一个这个抛妻弃子的不务正业的个浪荡子，哎、嗯，我觉得就让大家在当年的这个金钟评审就耳目一新。我觉得我为什么耳目一新？因为我表示我把这个角色演得很对嘛啊，嗯，所以我其实我很勇于愿意接受任何的角色，只是苦无机会而已。真的谢谢导演这一次愿意把这个机会给我。是，在一部已经被很多人看过、演了100多场的这个舞台剧的基础上，嗯，还要能够吸引老观众，又同时还要别出心裁的掌握一些新的戏剧性的元素，那么你放了哪一些你觉得比较特别的调料？舞台剧它很成功，有其中有一个很重要的就是，我们会很快速的更新时事，嗯，对，所以当观众坐进去看的时候，我们譬如说有一场中场休息前，我们有一个结合摔跤跟政论的秀，嗯，就是蓝绿双方互打，就真的打摔跤，因为我们说摔跤是套招，很多政论节目也是套招，就让蓝绿对打，哇，观众超嗨的，不管你是蓝的还是绿的，都会非常开心。对，那譬如说我们还有现场找观众上来一起演出，嗯，
就完全不套招，就现场找人，是就配合我们的演出，那个观众也会超嗨，因为你完全不知道台上的人会做什么事情，连演员都会很嗨，因为你完全不知道什么状况。嗯，那像这样桥段其实是原本疯狂电视台舞台剧能够一直延续演下去一个很重要的元素，但是到了电影这我完全没办法用。嗯，对对对，这是完全。我记得上一次你的节目来讨论的时候，这个是去年的九月吧，是吧？十月跟十一月都有演选举啊，有选举场，对，是，但是那个时候电影刚刚在开始后制嘛，对对，那时候刚开始后制，也就是九月的时候在开始做后制，对对对对对对。那么好了，那个时候你不会有点紧张吗？因为你平常你结合时事结合的如此紧密，可能前一天的梗就第二天就用上了，我当天都可以，对不对？是吧？所以超那时候在弄剧本的时候超痛苦的。嗯，我记得我们以前之前有一次演同学会马席会，他是中下午带握 握手、嗯，对，就是观众在谢幕之前就看到那个画面，全场拍手，觉得这个剧团真是疯了。嗯，但这是之前全民大闷锅的训练，所以那个对我反而是很轻松的。嗯，对，但是不能这样做的时候就很痛苦，就是说你处理的是三个月四个月以前，对对对，所反映的东西定下来，对，所以就对文我就反过来去挖角色的内在怎么做，就是这个角色主角原本的主角，那其实我们之前我们昨天是首映会，那之前有很多的特映，也请了很多媒体来看。嗯，那其实后来他们常讲说这是给电视儿童的一封情书。嗯，说这部电影，因为我那个角色设定说他其实从小就是电视陪伴他，当他说上那个学校小学说话课，说我最好的朋友，嗯，就是电视，他说我最好的朋友就是电视，因为他会陪我做功课，他会陪我吃饭，他会陪我睡觉，他会陪我唱歌，所以他是我最好的朋友。彦祖，你在你的剧场里面不管做多少戏，我总会看到一个五年级中段班，比较接近后段班，是，所以电视儿童也应该是你的一个对一个反思，是，同学会也是你们贵五年级的人，像我们三四年级的，我跟修工这种就很难有你们那样对于同学会或者电视儿童那种密集的情感，是不是？是是是是，是因为你们做节目给我们看嘛。我不是你的乡愁是吧。来，我要听一听欧汉声演唱、林明真演唱，这是两位男女主角是吧？是作词谢念祖作词，作曲是陈建奇。这个我们先听啊，听，然后到下一节我们来谈谈谢念祖作歌词。孤单一人的时光。当年嘹亮的每首欢唱，当年欢乐迷人的音响，倒映我成长的模样，在荧光上唏嘘渴望。
我们今天进行的单元娱乐轰趴，我们刚才听了一首歌，我们不继续再听一下好不好？电影主题曲啊，这个疯狂电视台疯电影电视童年，这歌还有名字的，作词谢念祖，这让我比梁秋生先生去演一个宋导播更来的惊讶。原来谢念祖先生是会作词，你那么这些年搞我干什么呢？我们请制片人讲一下话。不，老师，其实我们你可以翻一下那个私讯，我们其实有不断的私讯，你说老师帮我们改一下，帮我们改一下，但老师都没有理我们，我们可以截图存证，然后逼不得已呢，只好自己改了，因为真的要唱，这就是一个穷剧团去拍电影呢，又没有钱写主题曲，只好呢就用自己剧团的资源，然后也拜托建奇这样子。你这样讲意思就是说没有钱。还是想做很多，可是你先想到的是我。老师是个好人儿，不是老师的才华我们比不上、啊。来，我就要问一下啊，你这首歌念祖，你先讲一讲，因为我们现在这个歌词就在后头哈、啊。你这是第几次做歌？写歌词啊、哦，这是跟老师合作之后第一次，真的逼不得已才写。之前你都是改我的吗？没有，我之前比如说连改都不敢改啊。我们曾经跟老师合作，那歌词就是因为那传的过程当中掉了一个字，对，然后老师就生闷气生很久、哦、真的、啊、对，你生了三天的气，最后终于忍不住问我们说为什么把我那个字给删掉。哎呦，对，但其实是传的过程当中那个字不知道怎么就消失了。对，拷贝漏考了。有哪一出戏？最早的西施。哦，你们都记得，对对对对，重口一声，我们都知道，一个字都不能改。对对对对对对对。可是我刚刚这么听啊，词曲的咬合非常清楚啊。其实是依照老师的那个原本的歌词的那个韵脚。我知道你的意思，就是说你们把《疯狂伸展台》的某一首歌曲、我们的开场的歌曲，然后跟。我们这一个电影里面的一些所要表达的，等于说拿那个曲子来放在这个电影里面。嗯、是陈建奇老师的这一首曲子非常悠扬而轻快哈，是，而且很有那个 musical 的一个开场的气势。对，那我们听一下。当年孤单一人的时光，当年嘹亮的每首欢唱，当年欢乐迷人的音响，倒映我成长的模样，在荧光上继续渴望，唏嘘惆怅。在我们现场的还有凤凰电视台《疯电影》这部电影的制作陈一静，是一静，这首歌有一些在录制的时候，我们还是有一些。有一些很奇特的幕后故事是吧？是是是，其实因为我们毕竟是就是做戏剧出身嘛，然后其实要不要拍这首歌的时候，其实我们犹豫很大，因为成本很多，成本很高，因为我们想要拍成一个歌舞场面，然后变成整个电影的另外一块费用，然后当初就一直犹豫说，我跟导演就一直在讨论说，到底要不要做这影，后来想说做吧。这代表我们跟电影不一样，我们跟其他电影人不一样，因为这个是我们擅长做的，所以后来我们就拜托的监制这边就让我们去拍，然后我们就全台北市的场馆，因为我们希望拍舞台剧的感觉，所以就台北市场馆又是舞台剧的感觉，又是音乐剧的元素，对对对对对对对，然后所以你们本来是想去拍 La La Land 的，就
被人家拍掉了。对对对对，没办法封高速公路了，这样财力不足以支持。对对对，所以我们就动用一些我们以前在剧场界的好朋友们，嗯、然后所以借了新竹竹北的演艺厅，然后去拍了两个全天，然后整个封馆起来拍，然后加了很多的景。然后因为这首歌词里面有很多当年电视节目的精华，比方说一道彩虹啊，我爱红娘啊，大家一起来啊，然后嘎嘎乌拉拉啦，甚至到现在的康熙来啦，对，然后大学生了没，一部中国电视史，对对对，这一定是监制王伟忠的主意嘛。哎，没有，就是你刚刚讲那个五年级生有没有，就是他讲的其实都是我们当年真的，我们也是电视儿童，就六年级生也是电视儿童，然后所以当我们把所有的布景重置，因为其实早就已经不知道去哪里了，对，然后去重置还要买版权。其实我这一次做舞台剧跟电影最大的就是版权费好贵哦，舞台剧比较没有这一类的，舞台剧他也是会跟你收钱，但因为舞台剧在一个密闭空间，不过1000人观众，所以他就说可能就是收一个意思，然后就，可是像那个电影他就会说你要买台湾版权、亚洲版权还是全世界版权，然后你要1年、3年、5年、10年，就是他所有都是能够计价的费用，对，所以包含就是我们在电影里面，我们本来其实是想用一些很经典，比方五等奖好了，我们写五等奖是陪大家，后来但五等奖开一个天价，我们最后用了六等奖。六等奖我记得是葡萄王，哎对，然后他也撑了13年，其实也是一个很长寿的节目，所以我们就是变成你穷则变，变则通，我觉得这是剧场训练，就说好这一条路走不通了，我再换一条，再换一条，就一直每天在那边搞这些，所以后来，所以起码我们今天知道田边制药很狠的。对对对对对，志荣记得了。对，然后所以买这些版权花了很大的力气，然后有这首歌我们还蛮开心的。当然，如果那时候是可以凹得动老师，那就更好了。反正就是我就跟念祖一样是免费咖，对吧？没有，对啊，因为可以让这个歌词上。老师是终身义工。我们回头来说，是在制作方面，当然这一个就是涉及到最重要的就是钱，是，但是就完成支援导演组去达成他所要的各种视觉听觉的效果，是在整个的活动，在这个应该是说你的制作活动里面，是你印象深刻的经验是哪一些？我觉得蛮特别的是我们在开拍的前一个礼拜，我们有个试拍的一天，租了中影一天的棚试拍。试拍当天我的制片组脸超臭的，我想说到底发生什么事，不知道开拍很开心了吗？他说哎，那个怡静姐，我们那个超支了，我说我还没有开拍我就超支了。我说这发生什么事情？他说哦，就是各项的工作费用报回来啊，摄影器材、灯光器材就爆掉了。然后当天我们就去华文创，然后整个开大会议室，把各组的东西全部拉摊开来。可是因为像摄影跟灯光器材，我其实不懂，我就没办法砍这个费用，因为他摄影配备好多，我们随时都有大兜里、小兜里，然后 cran， 然后什么什么，但是你都砍不动的，就是因为我搞不清楚我可以砍什么。导演知道他要用那么多轨道或者是、他不知道，他也不知道。反正讨论分镜的时候都讨论得很开心，然后摄影师说你没有我就不拍了。然后我们就这摄影不能动，好，然后就看一看灯光器材，然后摄影就说我用了这些设备，你没有打灯，那我拍什么？对对对，灯光也不能动，好，那现在还能动什么？布景道具。那美术组就看着我，我就说那我不对不起你了，我得砍你。我所以呢，大家在电影里面可以看到我全部舞台剧上的布景道具都拿来电影里面用了，不同出戏的。包括西施的也出现了。哦，真的吗？对，然后赛貂蝉的都上了。可是它是2000年以后。对，所以大家可以进来看看我们的创意，我们重新组合了一下。对，可是因为没有办法，就是它。如果是我不敢讲出来。但是我们都有争取原来的舞台设计的同意，然后说我们会这样用，会这样用。然后因为舞台设计也是他同学嘛，也就认了。对，但是我觉得在我们的做的过程里面，其实我们还是因为大荧幕那么大，你不可能粗制滥造，所以所有东西都是还是很多细节。那其实原来我们做舞台剧的时候，我们的布景跟我们的服装其实都是很多很好的，都要求的很细，是，所以其实放在大荧幕上它并不逊色，会
不会简陋。没错，没错。所以我也，然后刚好服装设计，电影的服装设计跟我原来舞台剧的服装设计是同一位，所以是完全能够交叉的运用。所以如果你是全民大剧团的粉丝的话，欢迎进来找看看，到底有多少是你印象中的画面呢？是，今天我们的娱乐轰趴访问的是导演谢念祖、制片的陈怡静，以及我崇拜的演员梁修身。稍后片刻，我要问修公一个问题，现在卖个关子。台北 FM 九八点一 News 九八九八新闻台，1月30号星期三进行的单元娱乐轰趴，访问的导演谢念祖，监制制片陈怡静，还有修身大哥。这是一部电影，那您是很早从20岁出头就拍电影了，在中视也是当家的小生。电影跟电视，在尤其这一次还是我们拍的这部电影还是关于电视的电影，全是一个这样的角色，在演技上又是贺岁片，我觉得还是可以跟过去你的一些从影的经验做一些比较，就是电影电视的表演上有重大的不同吗？两个都是电了，一个电影一个电视，没电都不行了啊。对，所以这我所谓没电不行，就是说你这个演员你真的要有电，你不能那个睡眼惺忪的那个就这个样就来了，这就没电嘛。电影电视当然不一样，你看电影，你看我们一进到戏院里面，那灯也都全关了，对不对？这个时间不管多长的时间，你一口气要看完了。对，还当一个另外一个选择就是你就睡着了嘛。可电视不一样，电视是在家里面啊，几乎都是在家里面啊，那个而且灯都灯火通明了，对啊，那中间又有广告，而且还可以100多台可以选择啊，那这个电影随时跳走，对，所以电影可能在这个表演的要求啊，可能会是不一样的。那个电视可能要夸张一点也不一定啊，因为尤其像这个八连档啊，哇，那个竞争那么多激烈，那么多台同时八连档都是戏剧啊，那就大家都拼那个收视率，那可能要夸张一点，那个表演也情绪上面的表现也多一点，甚至于声音可能要大一点啊。我记得那个我在那个士林夜市里面看有一个人做蚵仔煎，那个师傅啊，他旁边就摆个小电视，其实他哪有时间眼睛去瞄呢？可是他就一直在做他的蚵仔煎呢，他就一直在那他的电视是一直在放，所以电视久了以后，其实那不是电视，收音机了，这广播节目在那说故事，所以在那个，可是你要让这个蚵仔煎的师傅偶尔要瞄一眼呐、啊。可能要来自于你要有一点特别的声音，不管是音效也好，或者演员的声音也好，或者骂街也好，或者什么，或者所以你看那个八连档那个两个演员吵来吵去，好会吵，呛下呛来呛去，可能那个表演就跟所以你在导戏的时候，导电视剧的时候，也会强调这些表演的形式吗？会吧，因为那个这一次的。你是老大哥，而且是应该说是唯一既熟悉电影又熟悉电视作业的这么一个领头的演员。在你来看，其他的演员的表现如何？哦，这
如果在你家跟你聊天，那个说法可能跟现在说法可能会有点不一样。对，那你不是强迫我吗？聊一聊。其实啊，我们导演真的很客气。前两年他就问我说：“哎，这个他又说什么？这一次他第一次当导演啦、啊，什么？我们谢谢我们的支持啊。”我有回他，真的几个，你看欧安生啊，林明珍啊，其实他们都不能说脱胎换骨。可能因为他的处理，我就讲说，你看那个男女的感情，他都没有刻意的安排，可是让我们看到蛮真的，蛮真蛮美的一段感情。我说这个，因为这又有这样的一个本来的这个出发点是想这样的，所以那个演员的表现就是不一样。那欧汉生以前我的印象，他不就是在那个主持节目啊、综艺节目啊，可能带一些喜趣啊，上上通告、啊，对对对，可能讲话也不是像现在这么温柔婉约了、对。那可是现在在里面不一样，当然林明珍以前也不认识啊，那这一次也哇，也看到一个新面孔出来这么亮丽啊、那其他的演员当然都守他们的本分了啊，都算是都很称职了，包括陈汉典啦、纳豆啦，还有这个郭子乾啦、这些都不错。当然我这是我完全是电视而且是闷锅训练出来的嘛，部分、对，然后也有一些影评人说很难得看到电视人可以把电影演得这么称职，的原因是其实我就希望他们是用很真实的状态呈现，然后即使他们当然也是会呈现出有时候电视里面比较夸张的表演，但是会让观众知道说哦，他们其实正在表演电视，所以他是有一些表演上面的一些区隔。是对于媒体的反省，过去也有很多，比如说前两年有一部《销售奇迹》也是跟电视台跟这个商业的这个操作有关。那么在这部片子里面，你对于台湾现在电视是以除了贺岁跟搞笑之外，我相信你也会有一些比较严肃的讽喻在里面吧。我觉得比较多是情怀吧，比较多有一点点感伤，因为在我心里面，我觉得贺岁片它不一定就只是好笑而已，其实我们的戏还蛮好笑的，但只是好笑背后，我总觉得应该再多一点点什么样的东西，所以在这个作品里面可以看到台湾电视圈过去的辉煌，都可以看得到，可以看到现在的一些困境。那在 ending 的地方，我们其实还多加了一点对于电视或者在家里面的那个荧幕，未来的某一种可能性，某一种互动性。那你比如说找彭华干啊，找盛竹如，是这些客串也是要增加这个电影本身的现实感。是，所以他们都是本名，包括赵少康、蓝轩，对对对，他们都是我们之前在播试映的过程当中，那其实我在旁边看、对，然后当譬如说像赵少康出来的时候，全场是愣了一拍，想说发生什么事情，这个人出来干什么到第二拍说哎，我们请蓝轩来讲一下，蓝轩一讲话全场就开始笑、对，因为觉得 这件事情太荒谬，但我就希望让观众可以感受到说哎，我在讲一个台湾此时此刻正在发生的故事，它是属于台湾的，那所以它里面就很台湾的某一些荒谬，某一些无奈，以及我觉得另外一个是台湾某一些人对于自己的理念、自己的想法的执着、努力，以及像傻子般的乐观往前走，那 这肯定也是从我自己出发了。我做剧场也是一样，就是即使环境再不好，我努力，我觉得还是有机会。是，从贺岁片就第一部片子就是一部大的片子，吓死我了！我不是，这里面牵涉到你还得去想怎么样去把票房给稳住嘛，对不对？对，我超焦虑。那我们的制片人陈怡静小姐已经大概两个礼拜完全睡不好，为什么呢？因为我们剧场，我们演出前，我们会知道我票房卖了几成。现在我什么都看不到，我什么都看不到。然后你做任何宣传，去看票，没有票房可以看。只能说，网络上面的声势如何，但声势如何不代表会有多少票房进来。所以心里面
好恐慌。然后包括我第一次看试映，跟观众一起看试映的时候，我也是很不知道该怎么办。因为我正想问你这件事情，因为剧场演出的首演的时候，我一定会带个笔电或者带什么笔记本，看演员表演，我要给他笔记啊，要修改。电影完全没办法改，我在电影院里面我好无助啊，我只能看说，哎，观众，这点怎么会笑？甚至我觉得对我人觉得比较，我要刚才要问的就是在过去的几场试映里面，你有没有发觉有一些地方该笑的就没有你入预期的笑声，或者是在没有预期的时候，哎，忽然有人笑了，而且笑的挺满意的。我觉得笑这件事情我们还蛮有把握的，对，笑这件事情还蛮有把握的，基本上都 OK。比较讶异的是流泪的部分，怎么说？居然有人观众是看完之后，我们映后之后，大概已经过了十分钟嘛，他出来的时候脸上还挂着泪水，这让我觉得有点讶异。不是我们陈凤馨吗？不是，他很容易啊，他很容易啊。不是，他就是媒那时候媒体适应，所以有很多的媒体来看。我觉得他们真是心有戚戚焉。然后一般的观众也是一样，他说：“哎，这出戏很好笑，也很好哭。”因为好，最后我要问梁秋生先生，秋公，说说您那个角色让你想哭还是想笑？宋导播他被 fire 掉，他真的会很难过啊。然后他有机会去跑到电视台里面，当着大家把他话说出来，他又觉得好像一吐为快了。那当然最后他被制裁，然后甚至于被法律制裁，那他当然是很难过。那回到家，在大年夜回到家，跟家里人自己的孩子吃年夜饭，那又是另外一个感觉了。